哦，这是挂山烧的本店，它就是丽华饼店。好，它也是在三河的本店，它月饼也蛮不错的。好，挂山烧。好，它的对面就是，这叫古叶湖民俗馆。好，可以来这边参观一下，因为它的对面就是挂山烧。那挂山烧看完之后，我们接着来看，就是非常有名的，从这条路叫做民生路啊，进来会看到就是很多人都会买的啊，大圆麻薯，大圆麻薯，其实也不用买，因为很多地方都有大圆麻薯，因为。大地每个地方都有麻薯的地方，这进去就是大圆麻薯，所以这一口气给你介绍三点家。哎呀，这巷子里面东西叫大圆麻薯，那这三家店都在附近而已，所以一次给你三家，慢慢的满足。大圆麻薯是在那个宣统庙的旁边，啊，在这里。大麻薯本店在这边，在巷子里面，就在城隍庙旁边。